想进大企业工作的求职者越来越多，而中小企业在雇佣人才方面却面临着比登天还要困难。事实上，造成这种局面，并不是因为求职者对中小企业、中间企业没有兴趣，而是这些企业的招聘信息并不像大企业那样好找。为改善这一状况，推出了各种方案，请看记者报道。不仅是在校学生，就连已经毕业的学生也在如火如荼地进行就业准备。由于就业状况并不乐观，很多人即便想把目标从大企业转向具有竞争力的中小企业、中间企业，也很难判断上万家企业中哪些才是好企业。为此，知识经济部开发出了介绍优秀中小企业和骨干企业的智能手机应用软件，并正在积极开展普及工作。名为 Eureka Magazine 的应用软件将介绍通过 World Class 300和优秀技术研究中心具有企业项目所选定的年销售额从400亿韩元到10000亿韩元的300多家企业的信息。该应用软件使用方便，在此可获得包括企业销售额、员工人数等招聘信息及社区新闻等内容。대기업에 대한 정보는 많은데 중견기업에 대한 정보를 얻기가 굉장히 어려운데 어플리케이션을 보니까 중견기업에 대한 채용이나 또한 다른 정보 같은 것도 많이 얻을 수 있어서 本月20日，东国大学举办了提供中小企业、中间企业信息的应用软件试验会，同时还与多家企业的人事部负责人进行了就业咨询。当天共有10家入选 World Class 300项目的企业参加。该项目是政府为培养世界级企业而进行的。当天共有300多名学生参加了活动，并针对职务和福利等就业整体相关内容进行了咨询。정말깊이있는정보를제공함으로써우리대학생들이또취직을하려는젊은이들이기업을알고자신있게그취업할수있도록하는希望通过本次开发应用软件等类似的努力，能够在解决中小企业、中间企业人才问题及青年就业难问题中发挥一定的作用。